小英，你在忙什么啊？老师，要我们用厚纸板做一个像金字塔的三角锥啊。小英，埃及的金字塔和中国的长城都是人类历史中伟大的建筑物哦。有什么了不起呀？我觉得101大楼比较难盖，101大楼这么高。可是你有没有想过，现代科技比较发达，许多吃力困难的事情都可以借由各种机器来完成。可是古代并没有这些机器帮忙啊，那些困难伟大的建筑物是怎么样被完成的呢？用石头盖成的啊。我是指用的方法或是工具。我没有想过这部分呢。从古代到现代，人类因为生活上的需要而不断的改良、发明或设计一些工具，来帮助我们以更省时、更省力的方法来完成工作。想想啊，古埃及的人如何将大石头运送到更高的地方呢？不知道哎。那古埃及的人是用什么方法运送石头呢？这些都是一些简单机械原理的运用。什么是简单机械原理啊？就是设计工具时的一些基本概念。详细的内容啊，我们可以请小精灵解释。好，小精灵，赶快出来啊！简单机械的运用地方很多，也很广泛，例如指甲刀、螺丝起子、喇叭锁等等，甚至于一些游戏设备，像是公园里的跷跷板和溜滑梯等都是。接下来我就为大家仔细说明，人类很聪明，设计了各种不同的机械和工具，应用在不同的地方，使我们的生活更方便。例如，用拔钉器可以比较轻松地将钉子拔起，利用扳手比较容易转动螺栓。常用的机械大都是由杠杆、轮轴、滑轮以及斜面等几种基本元件组合而成的。上述的几种元件可称之为简单机械。使用机械的目的是为了省力、省时或操作方便。但是使用机械绝对不能省功，也不会产生功，只能传递或转换功和能。所谓功的定义，就是力乘上物体沿力方向的位移。对一个物体做功，就是对该物体输入能。所以当我们对机械输入功时，也就是对机械输入能。机械就以省时、省力或操作方便的方式将能量传送出去。现在我们来介绍一些常见的简单机械。首先来介绍杠杆。杠杆凡可绕着一个固定点而转动的硬棒，均可视为杠杆。支点，杠杆转动时所绕的固定点就是支点。施力，一个人施于干杆上的力称为施力。施力臂，施力的作用线到支点的垂直距离叫做施力臂。抗力，杠杆所要克服的力称为抗力。抗力臂，抗力的作用线到支点的垂直距离叫做抗力臂。杠杆原理，当施力乘以施力臂等于抗力乘以抗力臂，就可以保持平衡状态。利用杠杆，有的是为了省力，代价是施力的移动距离加长；有的是为了加速，代价是运用较大力；有的是为了获得方向改变的效果。不管其目的为何，当杠杆在施力与抗力作用下平衡时，由杠杆原理可以知道，施力对支点产生的力矩必须等于抗力对支点产生的力矩。
杆的种类，根据支点、施力点、抗力点的相关位置，可区分成下列3种。第一类杠杆，支点位于施力点与抗力点之间。剪刀及拔钉锤及天平就是属于此类，有省力或省时或操作方便的功能。在这里我们做个小小实验，改变物体在杠杆上的位置，看看施力的不同。好，各位同学，我们现在再来做有关这个杠杆的实验，来看看杠杆到底是省力的还是费力的，还是不省力也不费力。好，首先我们先看一下这个球，把它挂在弹簧秤下称，它大约150公克重。现在我们把这个重球呢放在天平的一侧，然后呢在距离这个支点等距离的地方放一根弹簧秤。那我现在要把这个球举起来，各位同学可以从弹簧秤的读数看出来，弹簧秤的读数还是大约150公克重，跟这个重物的重量是一样的。换句话讲，这种杠杆呢，支点在正中央的这种杠杆呢，它是不能省力的，但是它的好处呢，就是可以改变施力的方向，来方便我们把重物呢抬高。好，现在如果我们把这个弹簧秤的挂钩往前移动，也就是使得我们施力臂变小的时候呢，那我要同样克服这个球的重量的时候呢，同学可以发现弹簧秤的读数呢变得更大了，超过150公克重了。为什么会这个样子呢？因为施力臂变小了，所以施力要变大，这样才能够两边的力矩相等，使它再一次的维持平衡。所以第一种杠杆呢，不一定省力，也不一定费力。第一种杠杆呢，它也可能是费力的，只要你的施力臂比这个抗力臂还要短的话，那你就是要用比原物体的重量还要大的力来克服它。现在当我们把这个重物呢往支点的方向移动的时候，也就是这个抗力臂比较短，施力臂比较长的时候呢，这时候我们发现弹簧秤的读数呢不到150公克重就可以来克服它了。那这种杠杆呢，它是属于省力的第一种杠杆，因为它的施力臂比较长，所以呢它施力就比较小。第二类杠杆，抗力点位于支点及施力点之间。手推车、胡桃钳、开瓶器、裁纸刀都属于此类杠杆。重要优点在于可以较小的力量举起或移动较重的重物。现在我们如果把重物呢挂在这个位置，然后弹簧秤在这边施力，支点在这里，那这种支点、抗力点跟施力点，就是抗力点介于支点跟施力点中间的这种杠杆呢，我们称为第二种杠杆。那这样的一个杠杆呢，这个抗力到支点的距离呢，很小于施力到支点的距离，所以呢，施力就很小于抗力。换句话讲，这个球呢，它的重量大概150公克重，我们可以用不到150公克重的力量就可以来克服它。所以第二种杠杆它的目的是省力的。这种第二种杠杆虽然它可以省力，但是它是比较费时的。比如说同学看一下，当我把这个弹簧秤往上移动的时候，你可以明显的看出来，我移动的高度比这个球上升的高度还要大。第三类杠杆，施力点位于支点及抗力点之间。弯曲在轴部的手背、镊子、筷子、扫帚就是属于此类杠杆。优点在于增加施力所推动物体的速度。现在如果我们把这个球挂在边边，然后呢，我们这个弹簧秤呢勾在这中间的地方，我们来看看要多少力才能够把它拉起来。哇，这个弹簧秤都快到底了，可见这样的方式呢是费力的。我们要用的超过这个，我们需要施的力量就超过这个球的重量。好，
那我们来解释一下为什么勾在这个位置要费力。好，这个弹簧这个杠杆呢，它的支点在这里。那我们如果施力在这里的话，这里就是施力点。那施力点到支点的这个距离，这一段就是它的施力臂。那这个是抗力点，抗力点到支点的距离叫做抗力臂。那我们如果施力点在抗力点跟支点中间的这种杠杆，称为第三种杠杆。那第三种杠杆呢，因为施力臂很小于抗力臂，所以施力就很大于抗力。因此，利用第三种杠杆来这个抬起这个物体的话呢，是费力的。那费力我们为什么用它呢？因为它可以省时。各位同学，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杠杆呢，我们这样子拉的时候，它现在是水平的。那我往上抬的时候，你可以看得出来，我只有拉这么一段高度的时候，这个物体上升这么长的、这么大的一个高度。换句话讲，我虽然是费力，可是我却可以达到省时的目的。小英，可以帮我开一下房间的门吗？好。谢谢。小英，你在想什么啊？哥，把手和机械原理也有关系吗？是啊，这是轮轴的运用。什么是轮轴啊？轮轴是杠杆的变形，将两个不同半径的同心圆轮固定在同一个转轴上，半径大的称为轮，半径小的称为轴。我还是不懂哎，轮轴和杠杆原理的关系。那我们就请小经理帮我们解说吧。好，如果以轴心作为支点，可以将轴的半径与轮的半径分别当成抗力臂与施力臂，所以轮轴是一种杠杆的变形。第一，根据杠杆原理，若施力在轮上时，由于施力臂较大，因此施力会小于抗力，这个时候的轮轴必省力。请老师示范实验。这两个砝码呢吊在弹簧秤上面，弹簧秤的读数告诉我们，它正好是100公克重。如果我直接把这个砝码要拿起来的话，我就必须要负担100公克重的力量。但是呢，如果我借助一个轮轴，好，旁边这个装置就是一个轮轴。轮轴是由半径不等的几个圆柱所组成的。好，我们现在半径比较小的是轴，半径比较大的是轮。现在把这两个砝码挂在这个轮轴的轮上，从这个轮上面呢，我来施力把它举起来。我们可以从这个弹簧秤的读数看到，它不到100公克重，大约只要50公克重的力就可以把这两个砝码抬起来。可见轮轴当我们施力在轮上的时候，是可以用比原来物体还小的力量把它抬起来。当我们施力在轮上的时候，它是一个省力的装置。第二，若施力在轴上时，由于施力臂较小，因此施力会大于抗力，此时的轮轴必费力，但施力的移动距离较短。我们再看一段老师的示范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如果把这个砝码的位置呢，跟弹簧秤的位置调换，再把弹簧秤勾在轴上的绳子，我们来看看要多大的力量才可以把它举起来。好，同学可以看出来，它大约是200公克重的力量，才可以把这两个100公克重的砝码抬起来。换句话讲，当我们施力在轴上的时候呢，它是费力的。但是费力为什么要用它呢？因为我们轴上转一个小圈的距离的时候，轮上的重物可以上升一个大圈的高度，
所以它虽然是费力的，但是它是可以节省时间的，这也是简单机械的妙用之一。3. 门的喇叭锁是轮轴运用的例子。圆形把手的半径较轴为大，使我们能以较小作用力来旋转轴心。若是取掉圆形把手，只靠转动轴心来开门，将会非常的困难哦。其他如方向盘、螺丝起子等也是轮轴的应用。哥，这样有点暗啦。好，那把窗帘拉开。看你这么轻松的拉开窗帘，这和简单机械原理有什么关系呢？小英，你学得很快哦，这和滑轮有关。滑轮和轮轴有什么不一样吗？滑轮是指轮圆上有凹槽，能让中心自由旋转的装置。详细内容我们请小精灵帮我们解说吧。边缘有凹槽，能绕中心轴自行旋转的心轴称为滑轮。定滑轮，滑轮的轴固定不动的称为定滑轮。现在请老师示范实验。我现在手上有一个球，我们现在来称称看它有多重，把它挂在弹簧秤的下方。它大概145公克重。好，当我现在要把这个球抬高的时候，我就需要用145公克重的力，把它往上抬起。如果我们利用一个定滑轮的话呢，会达到什么样的效果呢？现在我们来看看。好，现在我们把这个球呢挂在这个定滑轮的绳子上面，然后另外一端呢，我们用弹簧秤来量量看，要多少力才可以把这个球抬高。好，弹簧秤的读数呢，大概145公克重，跟我们刚刚直接把它抬起来的力量是一样的。可见定滑轮是没有办法省力的。那它有什么功用呢？看，我现在呢，只要往下施力，这个重物呢就会往上升高。定滑轮虽然没有办法省力，但是它可以改变施力的方向，使得我们比较方便把这个物体抬起来。如果将滑轮的直径想成一个杠，轴心当支点，达平衡时可以得到以下的结果。F 乘以 R 等于 W 乘以 R。R 呢是定滑轮的半径，相当于力臂。因为 R 相等，所以施力等于抗力。定滑轮虽然不能省力，但是可以改变施力方向。如旗杆的顶端通常会装一个定滑轮，只要向下拉动绳子，就可以将旗子升到旗杆顶端。整个滑轮的轴可随物体上下移动，称为动滑轮。现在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动滑轮哦。所谓动滑轮就可以随物体升降，当物体上升的时候它就上升，物体下降的时候就下降。动滑轮有什么好处呢？好，我们现在来看看哦。我现在挂了这个刚才那个重物，它的重量呢是将近150公克重。好，现在呢，我透过这个动滑轮来把这个重物举起来呢，还要克服这个滑轮本身的重量。同学可以从弹簧秤的读数看出来，它还是比原来刚刚它本身的重量还要轻。换句话讲，我们可以用比小于物体的重量的力量来把它举起来。可见动滑轮是一种省力的简单机械。同学再看看，当我把这个物体举高的时候，你看物体上升的高度跟我拉线的高度来讲，可以看得出来，我拉的线比较长，
物体上升的高度比较小。动滑轮虽然可以省力，可是它却花比较多的时间，所以这是它的缺点。它的优点是省力，它的缺点呢是费时。将动滑轮的直径想成一个杠，向下拉动绳子。当施力产生的力矩和抗力产生的力矩达到平衡时，可以达到下面的结论 ：F 乘以 2R 等于 W 乘以 R， 也就是 F 等于1/2 W。所以使用动滑轮时，如果将绳子拉上 L 公尺，物体只会上升1/2 L 公尺，但施力减少为物重的1半。滑轮组是利用一个定滑轮和一个动滑轮，可以组成一个简单滑轮组，既可省力，又可以改变施力方向。现在请老师示范一组简单的滑轮组。好，各位同学，那如果我们把一个动滑轮跟一个定滑轮组合起来，这样就是一个滑轮组。那这个滑轮组有什么好处呢？刚才我们单独使用一个定滑轮的时候，只能改变施力的方向，方便我们做事情。单独使用一个动滑轮呢，虽然可以省力，可是不能改变施力的方向。当我们把这两种滑轮结合在一起使用的时候呢，我们可以从弹簧针的读数看出来，我要把这个150公克重的物体提升的时候，我所需要的力量不需要到150公克重，而且我可以往下施力，达到使物体上升的目的。所以我们说，把动滑轮跟定滑轮组合起来形成一个滑轮组，可以达到既省力又方便做事的目的。结合定滑轮和动滑轮的滑轮组，还多了改变施力的方向，方便做功。很累吧？先喝杯汽水休息一下，等一下再继续嘛。等一下啦，我在思考一个问题。什么问题啊？你可以告诉我吗？我知道了这么多的简单机械原理，但是我还是无法想象埃及人是怎么把石头运送到这么高的地方啊？你觉得呢？我觉得他们需要一个很大的滑轮把石头拉上去。这是很好的想法，不过当时可能没有办法装这么大的滑轮，而且他们也没有办法拉这么大的石头吧？那我就不知道了耶。其实啊，他们是用斜面原理做成斜坡，因为斜面可以用最小的力把重物推到高处。斜面是如何利用在盖金字塔上的呢？倾斜的平面就称为斜面。利用斜面将滑车拉到高处的施力，比直接吊起滑车到高处的施力要小。也就是说，斜面可以用较小的力将物体抬到高处。斜面越长或斜面高越短，就是斜角越小，则越省力。高大金字塔是由每块2吨重的石灰岩所覆盖，是利用斜面原理将石头运送到顶端。随着金字塔越盖越高，这个斜面也变得又高又长。我们再看看其他生活的例子，在日常生活中也经常利用斜面来达到省力的目的。例如无障碍坡道。为什么斜面可以省力呢？我们先来做个实验。这个装置就是一个斜面，我们看看斜面是不是能省力呢？好，现在我手上的这个车子呢，我们来称一称它的重量。好，现在把它挂在弹簧秤的下面。哇，它几乎超过200公克重。也就是说，我要把这个车子抬高呢，我至少要用200公克重的力量。好，现在我给它放在斜面上。现在我把这个滑车呢放在这个斜面上，
我现在来看看，经过这个定滑轮，然后我要把这个滑车抬起来。我们现在从弹簧车的读数来看看，我把滑车轻轻的提高，它并不要到200公克重的力，不到一半的力量，我就可以把滑车抬起来了。可见斜面是可以省力的。我们平常爬的楼梯、爬山都是一种斜面的运用。小英，你看瓶盖的螺旋设计也是一种斜面的利用哦，所以我们能够将瓶盖轻松的打开。斜面螺旋这么小，斜面这么大，怎么会一样呢？大小不一样，可是原理是一样的啊。没错，大小不同，道理是一样的。螺旋是一种连续的斜面，若将斜面围绕在圆柱上，则形成称为螺旋的简易机器。通常用来锁住物体的螺丝、附螺纹的瓶盖、螺旋式千斤顶、平缓回旋的山路等，都是应用螺旋的装置。劈是将两个斜面结合在一起，则形成一种称为蟹或称为劈的简易机器。蟹在切割并分裂东西非常有用，刀、斧及人类门牙均为蟹的例子。哥，你看，这是我用机械原理的工具完成的金字塔哦。小英，现在你就知道机械原理在生活中运用的有多广泛了。看像桌上的长尾夹、削铅笔机、裁纸机、订书机，还有剪刀，都是和机械原理有关系的哦。是啊，人类的体力虽然有限，但是脑筋是很聪明的。由于人类善用思考及动手操作，所以可以帮助我们完成许多大工程，也让生活更方便。脚踏车的发明就是一项最好的证明。脚踏车是多种简单机械的组合，有杠杆、轮轴及齿轮。齿轮是一种轮上有轮齿的轮轴，脚施力在脚踏板，脚踏板带动齿轮，齿轮带动后车轮，后车轮再推动前车轮，使脚踏车得以快速的前进。机械为生活带来许多便利，但从功与能相互转换的原理来看，省力的一定比较费时，费时的一定省力，但是都无法省功。就让我们善加利用机械，为生活带来便利吧。